全军出击。厄洛伊，哎，不是蒙多，我靠，我搞错了，以为是蒙多。厄洛伊的话有点难打，我这把本来以为带着点燃锤一手厄洛伊，蒙多还是比较简单的。这个英雄战撸非常强，我前期要在对线的时候躲掉他的 Q 一发走。对位，好，二级对二级就好多了，等我三级就好多了。前插翻滚回，这个时候你会显得我很灵动。走位，给他摸一下没关系，吃个药走。他不给我 A 他触角，你看到没有？来，没关系，他带的是点燃，我这个也小心啊。等我到三级以后，他就不是我对手了，因为我三级的技能组合要比他强很多，一定要看清楚这一点啊！三级以后他很危险的，三级以后如果他再不调整他的打法，很容易被我秒杀。我先给他来一套，你想点燃劝退我，不可能理你的啊！三级以后你会发现我三个技能组合在一块爆发非常的高，啊，触发我的电刑，对方刚才那个点燃其实有点急了。他知道这波已经很危险了，给我个点燃，意思让我别追了，吓唬我，但我根本不踩他，因为我很清楚鳄鱼的输出，完全不理他。他前面可以压着我打，但是三级以后他必须得说，那六级以后他又不一样了，六级以后他的大招会很强。好，走。我们这把不玩那个西兰刀鳄鱼啊。西兰刀鳄鱼我那天研究了一下，玩了一把，它比较适合这个高端局，不太适合钻石一下局。相对来说这种打法更适合钻石一下局。感谢高考665分很开心送上的飞机。红宝石，我现在可以尽情的欺负他。我靠，这个人恶洛伊打了一千小1300把，有点野。你看我这套输出下去多少血，看到没有？他没办法的，我主要能把他晕住。鳄鱼这个英雄就限霸了。在线上绝对是非常强势的，他这个厄洛伊玩的再好都没用，知道吗？他没办法的。他现在不是怎么玩的问题了。走位，拉开，光鸟，翻滚，你看一套下去就是这么多，实打实的，没办法。下一波他再不走就死了。他在勾引我，没事，我有那个的，注意我的细节啊，他是有闪的。好，他不走肯定是，蒙多来没用，刚才我是五级，他呼叫他一波蒙多，而且我连他蒙多一起杀这波。这个就是鳄鱼他在上路一旦优势的
一个自拔能力啊。那的确没什么好办法，他只能让，他只能让。这波闪现庆祝一下啊，问题不大，庆祝一下。打二六一一定要暴力，一定要暴力，因为这个英雄你一旦按不死他，他大招触发的触手，他一下就把你给敲死了。但是你的输出达到一个他承受不起的那个输出，那他一波就能被你按死啊，他就没办法触发他太多的怒那个触手。我现在有点燃，这一套装备只要有怒气一套下去马上死啊，这英雄加上我的电刑，你别看他是满血没什么用。注意我先 A 怒气，我现在几乎一套啊就可以把他秒掉了啊。你看他有红宝石有护甲对不对，1000多滴血，很肉有没有。但是你注意看，注意看我的输出啊，他现在只能猥琐的用触手来打我。好，走，先耗一轮。他们的打野基本上不太敢来抓我，他只有配合中路才一起才敢。但是还是那句话，二六一的一个大招啊，触发触手之后是非常恶心的。好，交闪就对了，不交闪一套下去估计差不多了。想要跟我硬刚了，看到没有，想要跟我硬刚了，他这波他的强势点来了，他跟我硬刚，看到吗啊。但是我不跟他硬刚，哎我哎这个时候再跟他硬刚。他刚才啊触发了他的那个异技能的那个东西之后，他知道我他那个点是最强的，但是我不跟他打，哎我让着他。这二六一比较有经验，但是我没有上头，在那种情况下我把我自己的一个作战能力放得比较低，那基本上他就没机会了啊。现在已经碾压他了，这个不是二六一玩的好不好的问题你知道吧，他玩的再好也没用了。这个二六一其实他经验很足的，你可以看得出来他的熟练度非常高，但是打不过鳄鱼，因为他的招啊在前期鳄鱼只要跟你放技能跟你打那是很被克制的，我只要规避他的一个六级的爆发点他就 GG 了啊。他们的老鼠很肥，但是像这个上路呢你要知道他熟练度这么高，你取得优势你就不要让他有起来的机会，他起来之后他团战还是知道怎么打的。所以这把要一直把他按在地上摩擦，捶得他抬不起来头。还是不要跟他硬打啊，这个东西感谢中景珠宝送上的，这波不能硬打。嗯，像这个时候就不要跟他打，这个时候他非常强。我会瞬间被他打出很多触手来，咬他一套触发电刑我就跑啊。刚才是没大的啊，我一回来大的才好，而且我现在没必要去强求的杀他，我等我要防止他的打野和中路一起来搞我，这波他打野来也是不怕的啊，我只要不死就行了，他已经不值钱了，确保我自己安全的情况下再将他击杀。好，没拉到他，这波敢打钱他死路一条啊，算了不要强搞，现在不要再去追求杀他了，没什么意义了，等会连塔带人一起收了，他打野只要出现在别的路就可以考虑动他走了，他的蒙多只要出现在边路就可以动他手啊，不出现的话啊，这个血量不出现也没关系了，注意我的细节。
那个血量过低啊，我即使蒙多在后面蹲我也不怕，他塔下他留不住我。蒙多还是在刷野怪应该是，哦，把他塔收了，回家，一血塔，很肥，来了。你看刚才我为什么要那么的稳啊，就是防止像蒙多万一站在这看着我啊，我把他杀了他后面把我追死，那对我来说是非常的亏的，因为我的人头很值钱，而厄洛伊根本就不值钱，我也不需要杀他，我一死我丢的不单单是人头啊，还有很长时间的一个打兵的时间。你看这波就不能杀，其实我给他点他跑不掉，他跑不掉，但他后面的人会倒啊，所以没必要他强行的守这个一血塔，我们可以让一步知道吧，无所谓，优势大的情况下没必要强行的搞，你也不缺那个一塔的钱啊，不缺，对吧，他们老鼠会比较肥，七个人头的老鼠，但是老鼠这个英雄很脆，到后期我只要闪现盯着他他是没办法输出的，但我只能盯他一个，我吃波十甲虫，这个一血塔还是我的，走了，你看这就是厄洛伊的站桩输出啊，这把我跟他打其实是因为仗着自己装备和等级的优势啊，再加上自己对鳄鱼的一个操作熟练度才敢跟他打的，如果在前期我没有这种优势绝对不可能在这个时间点跟他打啊，我看到他了我故意勾引他的，这位咬住怎么说啊，这位他没有办法的啊，我在浪费他时间你知道吧，我这波是故意浪费蒙多时间逼他开大招，这样的话我的队友会舒服一点。到线上，感谢我家厕所的飞机，谢谢。哦，我的一血塔没拿到，没办法，但无所谓啊，不求这个一血塔，不重要。就像我前面杀人一样，你不要去杀他，因为你很有角度会被对方给后来的人给杀掉。对吧，这个就不划算没意思，人头已经够了，其实在对线的时候对方的第一个人头和第二个人头是比较让你能够得到一个很大的提升，后面的人头没有那么重要了，后面他再死啊那已经没什么用了，你杀他的是个时间，如果会丢失一波兵那肯定是不会跟他交换的啊，不划来，会选择收一波兵而不会选择拿他这个头，当你优势的时候这个红 buff 呢就可以把它给拿了啊，因为我现在是整个队伍的 carry 点，你像这种就不要去，看到没有，一定要把这个中路交给队友，一定要把它按住，哎，给他大红路咬一波，翻滚 A 一下，你看走位进草丛吃药，看他怎么说，看他老鼠在哪里，老鼠在下并不是很虚，走位，咬住翻滚回拉往这边 A， 哎，绕到他的身后，让他的耳朵根打不中我，无法造成眩晕。当然，我在杀他的时候，我已经看到他队友每个点的分布啊，所以我不可能为了杀一个布兰德将我的人头给送葬，那是不可能的，那是很亏的一件事。所以我特意看了一下他的图旗，因为他是个辅助。好，这个蓝 buff 可以考虑收一下。啊，我看到了他们的老鼠了，但是呢，开启我的轨道，一二翻滚，啊，有闪，
我翻滚没把他秒掉，但没死，他的老鼠打了一个闪，也是很好啊。下一波他再来就秒了，这一波我再不用怕，但是我保他，不要为了杀他，知道吧？不要为了杀他，你看我没有去杀人，我保他就行了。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一大波兵已经到我的塔下了啊。但我们的猴子好像等着我大招啊，大招马上好，看我的细节，开启大招，先 A 翻滚咬住一个，点燃给他，反手再开启鬼刀，不要秒他，为什么？等队友，等他的队友，没错，我要取得更多的击杀。好，他的队友一直没到，我开火力全开啊，蒙多来了，他死了，蒙多死了，注意我的细节，我在秀他，我反手不跑，看到没有？因为我只要躲掉他那个飞镖，他就不是我的对手了，你信不信？不信的话你看一下啊。算了，回家没跟啊，走了。那个飞镖一躲，他只要上来他绝对打不过我，因为我有怒气啊，而且他的小兵在。你刚才看，哎，好像我要死了，不是的，是我没有出招而已，我如果出招，这二六一早就躺下了，但我不出招的原因就是看他蒙多会不会赶到，这样的话可以再收一个，买一送一。那你会说，那你的血量这么低了，对吧？你刚才用什么样的招你才能把他杀掉呢？其实你看上去好像我很危险，实际上并不危险，这是我自己可以控制的，你知道吧？那就是取决于我技能释放的一个合理性，哎，和先后的顺序，这个我可以控制的。好，这种装备呢要防止被秒，我们来一个复活甲，因为他们现在知道我的输出，一定会针对我。好，搞定，你们退中，我把上路先给看一下。你看我一始终啊，你看包括这波战斗我都不去，我还是会跑到我的上路啊。在游戏的前期，我绝对不会因为一波战斗而舍弃我上路的兵线，这个是绝对不会做的，很亏的。因为你这样的话，不但你自己发育没有保障，而且对方的二六一也会很舒服，知道吧？这个二六一本来它熟练度就非常高，你一旦让它起来之后，你这一波啊，就我们要去了，因为这一波的线已经被我压回去了啊，我们就可以考虑过来了。他的队友其实还是蛮强的，你不要看我们好像优势这么大啊，他的老鼠发育的非常的好。这一波注意开启大招，鬼刀一开，不要假装佯装杀蒙多。好，鬼刀他就那个一开 A 啊，好 OK， 马上再回上路，算了，中路也行，上路交给队友，我去太远了，上路放他一波无所谓。好，走，现在再去上路啊，塔不推，他给小兵推就行了。把上路的线再看一下，我的复活甲已经够了。把他给 A 掉，再吃他蛤蟆啊！这样的话，你看我的吃的资源非常的多，看到吧？我在尽可能的扩大我的发这个优势。回了，走，哎，塔下绝对不跟你打啊！不要给对方抓你的机会。你看，但是你看我一套下去他就快懵了，怎么输出能这么高？没错，我现在的输出非常的恐怖。鳄鱼的滚雪球能力在这个游戏里面是数一数二的，你看我吃资源啊，吃的非常的厉害，看到没有啊？你发现我每一分钟每一秒都是在打钱，这就是我路线规划的要合理。
啊。所以我的存在感非常强的同时呢，补刀又多。这个时候我不太选择会去打架，啊，我会选择单带。等我的闪现好，我会强行的逼他们来抓我。这波塔下没人敢守，一个人是必死的。开启我的大招，直接可以去点燃。轨道一开，翻滚之后一拉开走位。走位，走位，好走。他的队友都来了，但是我已经走了啊。这波杀他一定要无伤才能杀，有可能会被留下来的话，我们就不能杀。马上再吃一波石甲虫，看到没有？哎，路线规划非常的好，非常的合理。这波我没有战斗力了啊，我已经没有点燃了。他蒙多现在我打不动。他们这盘除了蒙多会让我讨厌一点，其他的英雄都 OK， 没关系。我不能去理他蒙多。杰马特 A， 鬼刀一开，好，不要杀，杀不掉，这个铁定杀不掉。马上再穿到上路啊！我绕了一圈之后血就满了，对吧？哎，我再回到上路，继续进行压制和推塔牵制。这个不单单是打钱了啊，这是一个牵制的效果，这不是打钱的问题。你要知道，你不管我的话，那上路就没了，而且你管我不是一个人管得住的，你知道吧？所以你看上去我是在打钱，实际上是不停的给对方施加压力。你说他能不管我吗？对不对？不管就没了呀。上路这个推塔速度太快了，攻击又这么高，所以他二六一必须得回来防守，他的队友还得没事干跑过来看一下。好，你看所有的资源全部没了，我回家了。哎，这个点就非常好，然后点一波大龙提前标记，小龙让队友去，我们来一个这个，对吧？反手再掏一个这个东西，哎，有一种无解的感觉。这个时候对面他再强，当然你看没有用，没有用啊，对面打得再好，你像这波团战我一过来，那肯定是毁天灭地的效果啊。那我们趁着自己优势呢，一定要打一个那种非常非常赚的团。那你像这波队友打不过很正常，因为我队友装备没有我这么好，而且呢对方打得也不弱啊。但是我一赶到就不一样了，先把他能跑的杀掉，啊，翻滚，先佯装打了蒙多。哎，但是我技能不交，看对面怎么说。翻滚秒杀，哎，不要让他有逃跑的机会。他开大招，我可以用来回的横冲直撞把他斩杀。我在这里拦住他了，他跑不了的。啊，翻滚。好，再上去咬他一手二六一。好，守卫先躲掉，开启大招荒咬咒，翻滚不要急。好，这个角度可以。横冲直撞秒杀，然后继续收钱啊，让队友打龙，现在打龙是问题不大的啊。啊，赶快把上路线再深带一波，让队友去打龙啊。他们的老鼠是我第一斩杀对象，然后到火男，火男的 AOE 比较足，马上再绕到他的中路，把他中单把这个火男给收了 ，A 一下，下一波怒气，好，反手再过来，好，横冲直撞，他这个是没办法的啊，他必须看到我得先晕住我，但是我的出招比较的合理，好，再把他上路一收，队友龙也收了，我们准备。搞大龙啊，要趁着自己优势的时候把路线的规划好，然后呢你的战斗都是非常赚的，不能打没有意义的战斗。你说你赢了有什么用，对吧？赢了没用，还浪费你的一个良好的发育时间。点信号让队友准备来大龙啊，准备来大龙。哎，好，
回家啊，马上回城，这个速度要快啊，要争分夺秒，让对方就有一种被压制的无法呼吸的感觉啊，喘不了气。哎，来包大红包，再反手给他一个啊，他的那个黑切点信号，让队友来大龙。你看我节奏是非常连贯的，对吧？非常连贯的节奏，对方已经感受到，就是哎呀，这个压力好大，都已经没办法呼吸了啊！有没有这种感觉？肯定有。为什么？因为你是满场在带着他们跑。你看这波我没有打龙，我先点信号，让我队友来，我先把上路的线给压过去。啊，点信号，他们似乎要打血了。你看我会选择什么？观望，到底是推还是打团都可以，看角度。我觉得这把的角度推会比较的划算一点啊，那么我们就推推团都 OK， 可以接受啊。这时候点个大龙啊，我拆塔也是非常快的。好，来，他们蒙多不太好杀啊，往我这边跑，咬住迪亚马特 Q 一段追击 A 两段追击 A， 开启大招就咬他老鼠，把他荒咬，就给他哎，给他走，给他 A， 给他 A， 哎，给他 A， 咬住你就没有了啊！一二追击，好，我没有 E 的情况下是很容易被风筝的，但是我仗着我有复活甲，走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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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哟，有冰杖搞得不扯，咬不到，走位，好，哎，回家，这个时候就可以回家了，准备点信号来波大龙。哎，让对方的突起有一种，哎呀，这个好刚啊，这个人头好铁啊，就硬往前冲。我风筝放得这么好，没有办法，我装备这么好还是削不动他，但是他摸我一下我就死了啊，所以他很绝望。好，走回家，然后点信号让队友来大龙。哎，大龙搞血，吃个药水。好，这个时候你要知道，我们就要把节奏加快了啊！赶快拿大龙，因为我的巅峰时期已经很持续很久了，但是呢，我的队友都没有来，这个呢就队友就有点这个配合的并不是很好了啊！哎，对，好，没关系，他们不来我自己打。你像现在打架杀来杀去其实没意义，你收获不大。我来了，往我这边跑。好，我们打大龙啊，我们两个打就够了。我现在有双招的情况下可以一打五，是绝对做得到的，因为鳄鱼绝对是有这个实力的。哎，把这个节奏给带起来。好，反手呢把他上路线压过去，杀不杀他不重要啊，线压过去。鬼刀还就那个一开，你绕任你绕，移速比你快，看你怎么办。好，游戏结束，不用管了，退中交给他们，他必须要送啊，赶快把节奏给带起来。他们现在已经不知道团战是不能打的，打团必输，因为我不需要我的队友现在就可以一打他们五，但是这个时间大概也只有能够维持到8到10分钟，不可能太久，因为对方在不停的增加等级和装备，而我已经溢出很久了，所以我要快速的去战斗。注意看，我这波在勾引，鬼刀一开走位，我在勾引，我还在勾引，看到没有，勾引成功，强行的搞事，看到没有，翻滚荒摇池
十十十，有一种谁能挡我的感觉，全部带走了啊！游戏结束，没错。这样的话，我们可以一波了。哎，你看，即使你的队友对吧？哎，他不打不来没关系，掉线无所谓。哎，阵亡无所谓，对吧？哎，无所谓。你看我们这个输出非常的可怕，524。哎，你看，对不对？对方的英雄非常的无奈，即使有再好的操作，再快的反应都没有用了。感谢我家厕所送上的大火箭，谢谢。